手游酷玩。大家好，我是来自手游酷玩的，在这里今天给大家带这个游戏呢，叫做战争机器人多人战斗啊。这个游戏的名字非常长，但是很简单，就有点类似于我们在小时候玩的那个插爆上的那个叫什么什么高达的那个东西啊。有点类似啊，但也不全是啊，所以说有很大程度上都一样啊。这地方也是可以看到啊，我这分为两个子弹，第一个是需要一定时间积累才能解放的这么一个追踪导弹，就是右侧这个。子弹数量比较少，但是尤其是追踪啊，所以说即使是那个线上，就是它藏在这个后边啊，你也能打到啊。第二种呢，就是这个普通的子弹啊，会被掩体抵挡，而且怎么说呢，就是攻速很快，但是攻击力很低啊。不像这个追踪导弹攻击力这么高，那这地方可以看到我直接瞄准啊，然后开始点。如果吃鸡里的人啊都能像这个机器人这么笨重，该多好啊！这个目标还大，然后还不走啊，还不那个跟我们玩心眼，然后就让我们点啊，这得多好！可惜呀、啊，可惜他不是，真难受啊。那这个地方也是可以看到我远程开始点这个对面这个人啊。这个游戏我有个人感觉，它有两个优点，我说一下。第一个，游戏画面做的虽然说不是那么特别的酷炫，就是特效不是那么特别的多啊，但是该有的都有，无论是背景的设定，还是这个碰撞体积检测，以及人物模型之间的相互卡位啊，都是存在的啊，以及各种各样的资源的显示也都是有的，像击杀画面这种特殊的显示啊，也做的比较好看。第二个我要说的就是游戏本身比较真实啊，就是它这个导弹会受到你飞多远，然后会有一定的偏差，但这偏差你让我算我不会有，这个别为难人啊，这个兄弟们啊。所以说游戏做的比较真实，就比较受欢迎啊。但是这个游戏同样有缺点，首先第一点，人物移动太慢，没有加速方式。我不知道是因为我现在并没有升级我的装甲才导致这个问题的，还是这个游戏就这样啊。如果是因为我没有升级，但是升级花钱的话，那这个就有点坑人了。但如果仅仅是因为我这个机器人它不是那种速度型机器人啊，那我可以接受啊，因为这个机器人种类也分很多，有的时候可能你这个机器人就是攻击类型，然后追踪攻击或者是强攻型，并不是这种就是以速度取胜啊，这个我可以接受啊，这确实可以，这没什么不可接受的啊。所以说也不知道是什么样啊，如果真是因为我这个机器人不是这个速度型啊，那我考虑多玩一段时间，然后攒钱买一个这个速度型机器人试一下。但如果真是因为我没充钱，就有点尴尬了，这个很尴尬啊！你别我到最后，然后我寻思我攒老长时间那个东西，然后我寻思我买一个这个小的那个机器人，然后他告我，你的钻石余额不足，请充值啊！这个兄弟，我告诉你要敢这么告诉我啊，我不认啊，我不买了还不行吗？那也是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游戏我个人感觉前期的这个还是比较好玩啊，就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啊，而且。由于我这个新手关卡应该是有机器人辅助啊，所以说感觉队友没有那么太笨，可能后期就是玩到后边它是线上的，就可能队友参差不齐啊，但那样的话也没有什么太大关系啊，因为你的队友有菜的总有那个厉害的嘛，就是看你早遇到还是晚遇到了，如果你遇到的早呢算你点正，如果你遇到的晚啊算你点背，运气这东西啊谁先用完谁先走啊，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啊，我本人觉得啊，这句话自从我在某个网站上听到之后就变成了我的至理名言，来慰问我这算什么那个飞球的心啊，就是运气谁都有，谁先用完谁先走啊，这个比较完美。那这地方也是剩最后一个人了啊，只要打败他基本上就结束了。那今天给大家带的游戏呢叫做战争机器人多人战斗，如果你喜欢此游戏请关注我们手游酷玩，如果你不喜欢此游戏请关注我们手游酷玩的其他游戏视频，感谢你的本期观看，让我们下期再见。